诗篇九十一篇朗读，住在至高者隐匿处的，必住在全能者的荫下。我要论到耶和华说，他是我的避难所，是我的山寨，是我的神，是我所倚靠的。他必救我脱离捕鸟人的网罗和毒害的瘟疫，他必用自己的翎毛遮蔽我。我要投靠在他的翅膀底下，他的诚实是大小的盾牌。我必不怕黑夜的惊骇，或是白日背着剑，也不怕黑夜行的瘟疫，或是午间灭人的毒病。虽有千人扑倒在我旁边，万人扑倒在我右边，这灾却不得临近我。我唯亲眼观看，见恶人遭报。耶和华是我的避难所，我已将至高者当我的居所。祸患必不临到我，灾害也不挨近我的帐篷，因他要为我吩咐他的使者，在我行的一切道路上保护我。他们要用手托着我，免得我的脚碰在石头上。我要踹在狮子和蟒蛇的身上，践踏少壮狮子和大蛇。神说，因为他专心爱我，我就要搭救他，因为他知道我的名，我要把他安置在高处。他若求告我，我就应允他，他在急难中，我要与他同在，我要搭救他，使他尊贵，我要使他主享长寿，将我的救恩显明给他。